嫁给宋叶婷，她就是个植物人。我要是嫁给她，我这辈子就毁了。住手！动不动就寻死，像什么样子？顾红娘，你的心是石头做的吗？这悠悠是我们的亲生女儿，你就忍心看她去死？这个女人懂什么？富士集团是我们能惹得起的吗？还有嫁，我们就得嫁。我不管，反正我誓死也不想嫁给孟艳婷。怎么没办法？你不是还有个女儿吗？她就是你家那个，比悠悠大两岁。她是个痴呆，你当那封家都是傻子吗？没关系啊，只要我陪她嫁过去，到时候随便制造点意外，就说她不小心碰上脑袋变傻了，不就行了吗？哎呀，爸爸，我求你了。行。哟，你干？方雅芝，你来干什么？死老太婆，你给我走开！我可没工夫跟你废话。微微，想不想吃好吃的呀？跟妈妈去呀。想，微微最喜欢吃好吃的了。不行。你不是薇薇的妈妈，外婆说了不能跟陌生人走。薇薇不去。臭小子，你别自找苦吃，傻子。让你去不去？让你当妈你叫。薇薇知道了，别打薇薇，薇薇气得叫。赶紧打工去换人啊！你敢耽误了公主求学，揍一揍我。到时候啊，随便制造点意外，就说他不小心碰上脑袋变傻了。外婆，我们复合的机会终于来了。你到了封家，一定要找到身后有胎记的那个人，他是你的表妹。杜夫人，大少奶奶一路辛苦了，请随我一起去大少爷房间吧。结婚这么大的事儿，封家居然这么草率，都不准备一下。看来变成植物人的封叶婷在封家真的已经没什么地位了，这样反而更好，方便我找机会实施计划，不然这个傻迟早要露馅。躺上床的就是大少爷。你们拜堂仪式的时候，声音小点，不要惊动了。好的，好的，好的。这男人一看就没有几天活头，幸亏没有把悠悠嫁过来。我不饿了，哪有肉吃啊？怎么那么凶啊？这盖子上不能自己揭。张大少奶奶怎么了？你真的没什么了。他呀，他就是饿了。你不知道，这孩子呀，从小是个吃货。这样啊，你去帮我们拿事来。妈妈，你带薇薇来这儿干什么？是要给薇薇洗香香吗？对。薇薇乖，你马上啊，又伺候封大少爷了，还有妈妈，你们好好洗香香。妈妈。就凭你也想害我！妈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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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头怎么流血？血？像我没想到是让傻子的头，为什么受伤的是我？算了，算了，我饱了，妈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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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事情就是这样子的，是我没有照顾好大少奶奶，才发生这样的事情。老爷子，你可得给我们家薇薇做主啊！你说这嫁过来之前好好的，这一个入门，这成傻子了。
你什么话？我殿下封家就是封家的源头，我们会以最好的政策治。今天之后，我们也会一辈子。哎呦，老爷子，那您这么说呀，我可就放心了。那是爷爷，可叫给您了啊！来来来，快叫爷爷，叫啊！爷爷，我求求他了。乖乖，听话，听话，听话。 熊宝宝，我们都洗白白了。大师说，虎姑娘的丧礼最适合叶婷的那个娶了她，能冲冲喜，说不定就醒过来了。可现在一个躺着醒不过来，一个又变成了傻子，那个傻子能陪着？ 薇薇已经是教主，方雨婷不是植物人吗？难道她也是装的？帅哥哥，你是起来去厕所吗？薇薇也要。哥哥抱。真的是个傻子。帅哥哥不许这样说薇薇，薇薇才不是傻子呢，薇薇最装的行。 是不是？是。你不是要上厕所？不。要。帅哥哥人真好，帅哥哥棒棒。帅哥哥，你也会。我不要。微微。 等等，开什么玩笑！哎，帅哥哥，你别走，薇薇一个人害怕，要不你在这陪着吧。你不会打算现在？这女人竟然敢在我的面前上厕所，真是疯了！是个什么？论装病，方叶婷，你还是太嫩了。 老公，你叫什么？老公啊，张姐姐叫我这么喊你，你叫老公吗？我不叫老公，我叫枫叶婷。枫叶婷。 不好听，还是老公好听。你开心就好，叫什么都可以。先下去。嗯。秋水，我们玩个游戏。不准叫微微叫傻子。你不可以把今天我醒来的事告诉任何人，你不可以和任何人说我的初衷。 否则，玩具我就没收了。啊，老公，把薇薇的玩具还给薇薇。等你按我说的做，我就把玩具还给你。好。老公真好，还给薇薇买糖吃。 张姐姐，你快进来和我们一起玩呀！你看，你和我还有小熊，我们一起玩。这是叶婷婷，是照顾大少爷的。顾小姐您好，我是叶婷的专属医生，以后也会兼顾照顾你。这个眼睛男看起来不好对付的样子，我得小心应对。 嗯，你真的是傻子吗？够了，叶凡，别太过分了。我只是想求证一下，这是我的职业病，你知道的。
但你不能用这种不尊重人的方式。微微，嗯，你记住，被扔掉的东西不要紧，都是垃圾。记住。哦，对了，今天顾家的人来说，要把他接回去。行，那你就回去了。如果有人欺负你的话，记得告诉我。嗯，老公会保护你。都拿给我。你去干吧。我去。我去，我去，我这个植物人去。妈，你把她带过来干什么？是想向全世界昭告她才是顾家大小姐吗？我的小祖宗，你小点声，家人也得听见。你不知道，风老爷子为了他那植物人孙子，给了顾微微风氏8%的股份。就是让他自己出来，咱无论用什么法子，都得让这傻子把这股权转让协议给咱签了。原来是为了这个风氏的产业遍布全国各地，8%可不是一笔小数目。顾家这算盘打得真响。顾微微真是个傻子，被人卖了还帮人数钱，简直是蠢。微微不是傻子，妹妹不许说微微是傻子。好，微微不是傻子，是个蠢货。蠢货，蠢货是夸人的。你呀，蠢货，在我手里的地方，把你的资金，听到了吗？要是不乖乖听话的话，小心以后撕烂你的脸。微微乖，别打了我，快点进来，快。不是你写什么呢？怎么这么慢呀？你有病吧？我让你写你自己的名字，你写的什么？微微微看，微微别打微微，微微住手！微微看，哎，马上，不好意思让你见笑了啊！你就是我的老婆，听说你脑袋被撞坏了，干啥？微微不是傻子。混蛋！真是的，可惜啊，这么漂亮的脸庞，我是傻子。我叫微微啊，这名字真好念。别怕，我是你老公的弟弟，也就是你的弟弟。姐姐，来不快来抱我？微微没有弟弟，微微的弟弟被阿姨害在咱妈妈的肚子。妈妈会变成厉鬼，找那些害死他的人。闭嘴！什么都是你进来！进来！住手！你们想干什么？她可是封家的大少奶奶，出了问题你能担得起吗？叶一恒，你来干什么？我是他的医生，我要随时关注他的情况。老公，四眼仔给的糖不好吃，苦死微微了，他弄的手上都黏黏的。小傻子，这是巧克力，不喜欢吃就别吃了。你的脸怎么弄的？不好吃吗？嗯，不是，是妹妹弄的，但是爸爸妈妈也是弄的。我跟你说，幸好我去的早，要不然都不知道他们会对他干些什么。居然敢动我的人，疼吗？不疼，就是微微有点困了，有点想睡觉觉。去睡吧，睡醒了请你吃好吃的。嗯。哎，你猜我在顾家碰到了谁？你们家的风之瑶。缩头乌龟按耐不住了呀。昨天才刚回，
今天就不去故事。他肯定听说你娶了个傻子，回来看你热闹。哎，那他应该来你家呀，怎么去那儿呢？我猜他恐怕是因为老爷子给了小傻子一笔8%的股份，给外人都不给，能不起？你车祸的事情我已经查的差不多了，就是干活。之前他躲到国外拿他没办法，现在他回来了，哼，自投罗网。这笔账我迟早让他算清楚。喂，嗨，菊乐，你终于上线了，我等你等的好辛苦啊，手上几个亿的资源就等着你来指导了。行啊，别说的你好像不知道怎么办一样，你那边情况怎么样？好，最近郭洪亮已经按照我的引导开始投资，只要给他量身定做个套往里钻，你就可以下场收割了。很好，还有什么别的计划吗？之前跟你提过的护士有个我关系很好的朋友，这次行动需要他，你可以和他见一面。好啊，没问题，时间地点还有他的资料你都发过来。大方嫂，你这是要去哪儿啊？你是谁？你怎么进薇薇的房间的？风志友，你好大的胆！张姐姐，别嚷了。风夜婷的房间是最隔音的，哪怕你喊破喉咙，也不会有人来打你。你能不搞神鬼？他这么大动静，他不可能没锁。你为什么想进人行间？小傻子，乖乖到来。好，你别过来，你别碰薇薇。别过来！你别碰薇薇！东海，你弄疼薇薇了！狗东西，风野天的麻烦怎么来找我了？不行，我还不能暴露，得把这个麻烦转嫁给他。老公，老公，有坏人要抓走薇薇，老公救救薇薇啊！你老公是个植物人，他听不到的。当着他的面办！撒手！不行！你点力气，这才给我按摩调情呢。靠，你老婆都被人这样了，你还见死不救？是啊，找死！哥，哥，你怎么醒了？你刚帮着我灭侮辱我老婆吗？是我，我是叶婷啊。老公张飞不救我了。老公，老公，你是坏人。是的。老公讨厌你，所以不想娶你。风叶婷，你都干了什么？你和那个禽兽有什么区别？丽萍，你真的醒过来了！你能够战胜自己，真不愧是我们封家的长孙啊！对不起，这一年让您担心了，是叶挺不孝。好孙子呀，你能醒过来，就是对爷爷最大的孝顺了。爷爷，爷爷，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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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我！志柔，冯耀廷，是你把你弟弟打成这样，你吼什么吼？丽萍刚醒了，需要静养。爸，你眼里只有冯海婷一个孙子吗？你看他把他打成什么样了？怎么回事？大半夜的，只要怎么跑到你这儿挨打呀？爸，你怎么说话呢？你也太偏心了吧！二叔，爷爷说的没错，风之遥不仅来讨打，要不是念在血缘关系上，他今天根本走不出这个门。你，一恒，把东西拿上来给冯宇看看。光树林，这就是你养活的儿子吗？这是大半夜里躲进了月姐的房间里，阴谋！这绝对是阴谋！谁家房间里装摄像头啊？这摄像头是我为了关注月姐的弟弟，所以才装上房间，真没良心！
方二少爷居然在自己大哥昏迷不醒的时候，竟对自己的嫂子图谋不轨，而且大少奶奶还是个傻子呀！够了，别说了，不讲东西。哎呦，嘿，爸，今天给我做主啊！爸，我不相信志辽会做出这种事儿来，而且为什么枫叶亭早不行，晚不行，偏偏这时候醒啊？没错呀、啊，我看他就是装的，他根本就没病。欺负薇薇，爷爷救薇薇。好，你跟爷爷说，谁欺负你，爷爷给你做主。就是他，我是打薇薇，掐薇薇。嗯。快开始，别哭了，你好好的教训他。我先带志饶去趟医院。慢点。二叔，主菜还没上呢。二爷，救我呀！四林要我给大少爷下的药，昨晚给二少爷开门就做了。您可别翻脸不认人了！住口！我根本就不认识你。好你个凤雏平啊！你竟然在叶婷身边安插奸细，你们爷俩没有一个好东西。叶婷，昆明这一年，公司被他们搞得乌烟瘴气。明天我就开董事会，恢复你总裁的位置。但是你们叶婷，滚！滚得远远的，永远别让我看见你们。叶婷啊，自从你昏迷以后，所有人都说你没救了，只有大师算准顾家的长女是你命中的贵人，叶婷出不起啊，只要奇迹真的出现了，那家伙再没几天不行。要是没傻呀，我当然愿意让她做你的媳妇儿。关键看她现在这个样子，但是我们封家始终欠她一份人情。这样吧，你们离婚，我认得这孙女，并不影响你，也可以照顾她呀。什么？离婚？怎么？你不愿意？不会，不过既然要离婚的话，我就没有必要把她带在身边。离婚？离婚是什么意思呀？想娶就娶，想离就离，姐的事儿还没办完呢。哦。让叶婷做你的哥哥好吗？老公是哥哥吗？老公不是哥哥，你得离开这里。老公不要薇薇了，老公是骗子，刚刚还说要保护薇薇，现在就说不要薇薇了。哎呀，臭小子呀，你怎么这么无情啊？你是不是嫌弃他啊？他可是嫁给他这儿了，你是不是应该对他负责任呢、啊？而且要不是他，你现在还是植物人呢、啊。爷爷，你真以为他是嫁给我为什么？我找人调查，他已经就是什么？别有此理！还区区顾家，还算计到我们封家头上？糟了！我给孙经理80%股份，为何让顾红亮给算计了？爷爷，你就放心吧，我给你一个惊喜。还真是傻人有傻福气啊！你可要好好照顾薇薇，我要知道你欺负她，有你好看。抱歉，薇薇，你跟着我太危险了，只有远离我，才不会再遇到今天这种事。看样子，枫叶亭是铁了心要赶我走了。行，在没替外婆找到表弟之前，我不能离开枫家，得想个办法。哼。喂喂，叶婷，不好了，你快看微博。植物人大少爷苏醒后，企图抛弃傻子新娘。舆论的压力，他们动作还真快啊。可以。叶婷啊，网上新闻你看了吗？这怎么回事？已经去处理了，会有尽快的时间撤下去。幕后黑手正在查，你放心吧。纳坦尼尔，谢谢，这次干得漂亮。见外了，君啊，举手之劳而已。和我校友见面的事儿就靠你了。哦，你这个校友啊，他很神秘，完全查不到他的资料。不过他经手的 case 全都是100%胜率。如果有他的帮助啊，
我一定能拿下董事。妈，你看新闻，凤燕婷她醒了。早知道她这么早醒，我自己就嫁了。你说现在怎么办？还能和那傻子换吗？这不是便宜那个傻子了吗？换什么换？叶婷没把那傻子退回来，找我麻烦就烧高香了。你俺们一天登门上人家去道歉去。道什么歉呀？我们又没错。再说了，本来就是冯家少奶奶，我不服。我叫你不服。我们顾家早晚都给你去陪葬了。就凭我的眼睛，有七分长得像枫叶亭的白月光，我就不可能输给那个傻子。悠悠，你做什么事儿，妈妈都支持你。这里面的药啊，男人只要身上一颗，他就会。太好了，有了这个药，枫叶亭就是我的了。希望你吃，你迟到了。安排在这种地方见面，看来他也不想暴露真实身份。华先生，我相信娜塔尼尔已经跟你说过了吧？我们这次的目标是律师。这个女人的唇和微微很像。我比较好奇的是，赫赫有名的巨鳄为什么会对一个小小的故事上心？那还能因为什么？当然是因为钱了。钱？既然巨鳄女士不想说实话，那我就先告辞。等等，如果我说是为了复仇呢？我已经给过你一次机会。这个男人果然像网传的一样，搞垮顾氏对他而言不是随随便便的事吗？要什么理由？这应该是你第一次给我打电话吧？怎么才发现我不见了？要离婚了还打电话干嘛？找你的顾悠悠陪你去。这些衣服，这些包都是你的？是呀，都是好爷爷买给微微的，让微微穿给老公看的。穿给老公看？你知道这衣服怎么穿吗？臭傻子。妹妹不许说微微傻子，微微才不是傻子。你不懂，以后就让我教你怎么当枫叶亭的老婆吧。那还没找到吗？没找到，少爷。监控显示大少奶奶去了卫生间，然后一直在大厦里乱转，最后消失在了地下车库。那就派人去找。是，一辆车一辆车的找。叶婷哥，你终于来了，我都等你好久了。少废话，顾微微在哪儿？顾微微？不知道呀，去厕所了吧？叶婷哥，我们在这一边休息一边等他呗。谁允许你叫我的名字？是，风大少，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吗？你说我的眼睛特别好看。哼，现在的你有多高冷，待会儿的你就有多磨人。开了那么久的会，一定渴了吧？这是我亲手榨的橙汁，尝尝。拿开。顾微微来这里也是你的同意吧？他人在哪儿他告诉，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顾微微是我叫走的，但是你觉得我会乖乖告诉你他的下落吗？哦，你觉得你现在还有别的选择？是你没有别的选择了吧？哎，叶婷哥，我才是要嫁给你的人。你哥，来人！叶婷哥，站到大街上。叶婷哥，我是真心喜欢你的，叶婷哥，方叶婷。我不会放过那个傻子的，我说到做到。你找到了，先送回去。啊！对不起，您拨打的电话。对不起，少夫人，刚才窜出来一只猫，您没事吧？微微没事。我的手机没电了，可以借您的手机给少爷打个电话吗？哦，好呀。糟了，您的手机也没电了，那我们快点回家吧，不能让少爷担心。枫叶亭这个时候打电话来，是顾悠悠没得手。哼，
看来他们母女俩那点下三滥的手段啊，也不过如此。顾薇，顾薇，顾薇，顾薇薇，你去哪儿？薇薇迷路了，然后就回家了。哥哥，你找薇薇干什么？哥哥，你怎么不叫我老公？他们都说了，哥哥不要薇薇了，不能叫老公了，要叫哥哥。你以后继续叫我老公，听到吗？方叶婷现在这个狗样子，一看就是被下药，居然被顾悠悠得手，真惨。老公，妹妹呢？她去哪儿了？在我面前，以后不许提那个女人的名字，知道了吗？小菜狗，让姐来逗逗你，顺便检查一下你身上有没有胎记，不然我可就是你表姐了。老公，你的脸怎么这么红啊？是不是很热呀？我帮你脱衣服。嗯，别碰我。老公别走，妹妹说了，做老婆的都要给老公脱衣服的。就像军长这样，你到了封家，一定要找到身后有胎记的那个人，他是你的表弟。还好你不是外婆的孙子。谁叫你这么做的？妹妹啊，妹妹给薇薇换了床单，还穿了薇薇的睡衣，说今天晚上要好好教教薇薇怎么给哥哥做老婆呢。你知道做老婆是什么意思？微微，糟糕，好像玩过头了。你说话。我，这小傻子会是什么味道？和看起来一样甜美。凤大嫂，这么晚了给我打电话，不用陪你家那个小傻子了吗？被人下药了，现在给我过来。啊？什么药？春天的那种？别废话，现在给我滚过来。叶婷，对了，雨禾，我想问你个事儿，我好像对那个微微挺有感觉的，可他是个小傻子，你说我该不会是个变态吧？这事儿啊，要是发生在别人身上，我肯定会把他当成一个变态，但是你这装植物人都素了一年了，也算情有可原吧。说什么呢？但是你完全可以找一个别的女人呀。没兴趣。没兴趣？又没兴趣？你说你以前就对女人不感兴趣，好歹后面来了个白雨欣，你这现在又对女人不感兴趣，你该不会有什么难言之隐？白雨欣吧，她确实是我过去唯一心动过女孩。不知道小帅。哎，看来这次我是真的伤到她了。终于走了。不是，搞什么？我怎么心跳这么快？该不会真的有条东西了吧？叶婷啊，今天会陈主席让你带着夫人去参加慈善会，我看你啊，就带着薇薇去吧。陈主席，他这是什么意思？他明明知道薇薇的情况。怎么？你觉得微微丢人吗？你知道不知道外面已经传遍了，你就应该带着大大方方的带微微去，堵住他们的嘴。爷爷，我就算没有女伴
也不可能带他去。抱歉，微微，我们还是保持距离吧，这样对你对我都好。臭小子，徐桂英，你也顶嘴了，你给我回来！哎，他这是发什么疯啊？吃错药了吧？好爷爷，哥哥这是怎么了？为什么这么不高兴？他今天早上被门夹了脑袋，来，咱们喝茶。哎，慈善会是吧？你不带我去，我偏要去。微微啊，我终于见到你了，没想到你竟主动要求当我的女伴，真是让人意外啊。我也很意外，没有占用你舞伴的名额吧？当然不会了。冯总，您总算来了，今天没带个女伴过来吗？怎么，没有女伴就不能来参加宴会？啊，不敢不敢，绝对没有这个意思。看到那个人了吗？他就是你上次让我炒舆论的那个风氏集团的现任总裁凤叶婷。他真的没带女伴出席，我还以为他会随便找个女伴。算他有自觉。这场慈善晚宴是为了残障人士募捐的，如果他的老婆能来，那就是意外之喜了。是吗？当然了，听说顾氏给他找了个傻子老婆，所以他现在才毫不留情面的打压顾氏。哎，没事吧？叶婷，我回来了。雨欣，你怎么在这儿？当然是为了找你了。跟我来。没关系，我去趟洗手间处理一下就行。好。你怎么在这儿？你这几年去哪儿了？当年傅老爷子看不上我，觉得是我挑拨了你和傅燕玲的关系，所以才把我赶出国，不让我和你在一起。我想方设法的回来，得到的却是你醒来娶妻的消息。我并没有说过我要等你，没有义务为你保留单身。那你过来追我干嘛？为什么管我？你去管你的娇妻啊。白雨欣，当年抛弃我的人是你，以为我就不难受？至于为什么要娶那个顾佳，是爷爷在我昏迷时安排，并不是我有意要娶。那你爱他吗？你爱那个姓顾的女人吗？爱，我会爱他，我能爱他。难道你不知道我娶的是个傻子吗？你觉得我会爱上一个傻子吗？好啊，枫叶婷，你个狗男人，你听听你说的还是人话吗？见到白月光我就啥也不是了呗。那你会跟他离婚吗？离婚只是时间早晚的问题。叶婷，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有我，我们还会和以前一样，对不对？我也这么希望你快乐从此，这样我就不会去在意一个傻子了。还抱上是吧？臭渣男，真管他什么用子吗？很好受的。哎，快进，都快点，快进。停，宴会区西南角，把人给我看好。舅哥，你终于回来了。抱歉，我得先走了，咱们回去线上联系吧。哎，舅哥，你是不是惹上麻烦了？需不需要我帮忙？啊，不用。哦，对了，一定记住隐瞒好我的身份。啊，真是个神秘的女人。小姐，小姐，你的东西落下了。哎，这谁的东西？那位小姐的东西。哎，傻呀，谁有谁追呀？总裁，整个酒店都找遍了，就是没找到那个女人。知道了，走吧，我让易恒送你回去。叶青，我们才刚刚重逢，你就再多陪陪我嘛。不行不行，我得赶紧找到表弟，然后离开这个鬼地方。你这个渣男，多待一天都是遭罪。啊啊！他怎么回来了？嗯。
得看是不是发烧了。狗男人还好意思问，你来个百米冲刺、爬墙、跳楼试试？嗯，哥哥，你吓到微微了。张姐说你不舒服，让我回来看看。嗯，啊，好刺鼻的小鼠。脏人，哥哥，你身上什么味道啊？哎呀，好难闻啊！傻子，明天有人会把你外婆请来，从今以后就由她来照顾，我就不会再回来了。哥哥，你不要微微了。傻子，你以为我真的喜欢你？才把你留在我身边的，我不过是看你可怜罢了。你以为我真的可以跟你过一辈子？坏蛋，都是坏蛋，不要微微的都是坏蛋。你出去，我再也不想看见你了。微微，嗯，这就是叶婷娶的那个傻子顾微微。你好，我叫白雨欣，是枫叶婷的女朋友。无聊，枫叶婷的人都还没见着，就急着跟我宣誓主权了。微微，你枫哥哥呢？他在哪儿？哥哥，可能是死了吧。你胡说什么呢？到底怎么回事？一恒，你问他有用吗？我们直接去看看吧。微微也要去看，哥哥是大坏蛋。昨天晚上欺负微微，微微就拿书砸了他。微微要去看看他到底死没死。什么？他欺负你？他欺负你哪里了？你们有没有睡在一起？白欣，他好歹也是个傻子，你跟他说这些干什么？跑死了。叶婷，我还以为你出事了，吓死我了。小傻子怎么回事？叶婷，你怎么受伤了？早说昨天我就应该陪在你身边。疼不疼？不疼。要是死了就能吃席了。你胡说什么？看来我昨晚的话伤透他了，他竟然盼着我死。你胡说什么？差一点就要砸到叶婷的眼睛了，怎么这么狠毒？雨欣，既然你来了，我就给你介绍一下，她就是顾微微，我名义上的妻子。等时机成熟的时候，我再会跟她解除婚约，你就不要跟一个傻子计较。叶婷，我知道你这么做是为了公司是声誉，只要我们的心在一起就好了。哪这么恶心，全都偷到我脸上，真够不要交涉。微微，这次来的匆忙，也没有给你带什么礼物，这个镯子送你。装什么装？我才不要你的东西。我的镯子，你不喜欢这个镯子可以直接跟我说，为什么要杀了他？这个是我妈给我的遗物。这白莲花也太假，正常人怎么可能拿这么珍贵的东西拿来送一个傻子？演戏是吧？我也会。扔下去的呀，小傻子，开玩笑也得有个度，做错了就是做错了，现在立刻马上给我道歉。这狗男人怕不是个恋爱脑吧，居然连青红皂白都不分了。其实没有错，我也不道歉。菲菲，你还好吗？我没事，外婆，昨天枫叶婷提了会把你接过来，只是我没想到这么快。没事就好。封家的线索调查的怎么样了？暂时还没有进展，不过我看过封叶婷的身子了，她身上没有，不是她。外婆你先别着急，过两天就是封老爷子七十大寿，到时候所有封家的子孙都回来，咱们再好好调查调查不就知道了。真的吗？那太好了，现在就等那天了，到时候无论结果如何，我都要离开封家，再也不想和封叶婷那个狗男人有什么瓜葛。菲菲，你知道封家有个封二叔吗？他好像有个儿子跟你年龄差不多。你说封志尧？我确实还没看过他的身体。没事，明天我再找个机会看一看就知道。放心。哎呀，生气了？不至于。顾悠悠怎么在这儿？病人，我们该换药了。哟，
这新来的护士姐姐，这身材可真好。二少，你往哪儿看呢？你要是再这样，就生气了。哎呀，这也是生气了，不至于。等少爷我身体养好了呀，好好疼你啊。妈呀，他俩居然混到一起了，这是什么狗血剧情？警务官人员出去一下，我们要开始换药了。护士姐姐，待会儿呀，你对我温柔一点，尤其某些地方时间长没用了，都生锈了。放心，一会儿我一定帮你好好照顾照顾他。来吧。这么狂野，我喜欢。哎，还好这会儿不是狂野，不然接下来可就没办法收拾他。喜欢啊？那要不要来点？嗯。啊。来，快点，快点！啊啊啊！哇，这是送给我的吗？顾微微把你手镯给弄碎了，我向他替你赔罪。真好看，叶婷，你帮我戴上好吗？好看吗，叶婷？你喜欢就好。还没离婚呢，就带女儿回来，真没节操。叶婷。我还要工作，早点休息吧。王叶婷，如果你敢让我伤心难过，就别怪我不念旧情。白雨欣得不到的东西，你就毁掉吧。狗男人发什么神经，刚从那女人身上下来又跑到我这儿，把我当什么了？啊，你是谁啊？快放开微微。我是你老公。大坏蛋，你不是微微老公，大少爷欺负微微了，来人呐。这张嘴亲过白雨欣，真恶心。放开！不行，不行，对不起，我没控制好自己。我讨厌你，微微讨厌你。微微，是我不好，我刚刚发疯了，是我的问题。滚，快滚出去！老微微，我今天来是想给你送东西吧？我不要你。这是爷爷专门去给你求的，他能保你平安，你带着吧。我不想再见到你了。好。我走，但手串留下，你把它戴上，它能够保护你。狗渣男，谁要你东西？今天是爷爷的生日，你说我送给爷爷他老人家的礼物，他会喜欢吗？啊，这就是你娶的顾家大小姐，她是谁？方叔叔你好，我是雨欣，是叶婷的。哼，这个倒比那疯丫头要好一些，不过好马不吃回头草，这个你应该明白吧？叶婷，
我去看看爷爷，您先聊。今天顾家人都来了，我想跟他们直接解除婚约，你没有意见吧？现在都这样的情况了，解不解除婚约又有什么意义呢？反正在那小傻子心里我已经是个坏人了，那就放他走吧。外婆，凤家所有来泡温泉的男人都会在这换衣服，我们就躲在这里仔细观察，找到身上有胎记的。放心吧外婆，我就是有点担心封家的人来找我麻烦，到时候我分不开身去找表弟。今天晚上多也听到吧，都让你们两个离婚，他们会不会离婚？放心吧外婆，今天无论他们想干什么，我这婚是离定。事情是这样，明天我安排人去给他们办离婚手续。微微呀，我是怎么教你的？嫁给封家你就是封家的人，必须要听你老公的话。要是干什么？妈，微微没有做错事，你弄疼我了。顾洪亮，你要干什么？当年你害死我女儿，今天你又想对我外孙女下手是吧？你今天等着一下事儿，我跟你拼！老死了死你！当年你女儿死是病死的，关我什么事儿？老子别以为你是岁数大了，我就不敢整你，就是你害死的。够了，我的时间很宝贵，你们自己家的事情回去自己解决。你说的对，我们高天爷的。今天就把你的女儿带走，我们封家不要一个傻子。那我要是把我女儿带走，是恩典去。哎呀，这老东西到现在了还想讨点好处，真是贪得无厌。差不多该去泳池那边了，不能留在这里耽误。外婆，微微想尿尿了。有亮，你把这样的女儿嫁了，你还好意思跟我谈什么条件？爸，就这样吧。今天只是来通知他们离婚的事情，其他的就不要再说。哼，来人！来人，带顾家大小姐去卫生间。大少奶奶，请您跟我过来。记住，从今往后没有什么大少奶奶，明白吗？微微，你先去外婆一会儿吧。我是微微的直接监护人，这婚马上就离，离完了以后我们老死不相往来。好，就这么说定。对于顾氏公司，外婆，听说您要带微微回去。我们不带她走，还继续受你们欺负吗？我来安排，我派人送你回去。最后有什么需要的，还不告诉我，交给你。我们祖孙俩没来城里之前，在乡下过得挺好，我们什么都不需要。外婆，外婆，小傻子，你这一走，我恐怕就再也见不到你了。冯月婷，你疯了吗？竟然对一个傻。他动心，你还是我冯耕云的儿子吗？我们已经离婚了，就不用了。冯月婷，我跟你爷爷，如果你做了有损冯家名誉的事情，可休怪我对他个傻动手。我劝您最好别有这样的想法。你看就是他，他怎么走了？刚才我差点看见他的脸。哎，外婆，咱们两个人都跟群里报了。这样，你在这儿盯着，我去跟他去看看，到时候咱们随时保持联系。你可千万要小心啊！放心吧。放心，你搞什么鬼？你在这地方联系，你不怕暴露吗？我等不了了，再等下去，那个傻子对封叶婷的影响只会越来越大。必须马上让封雨婷跟那个傻子离婚。是那个傻子对封叶婷的影响太大，还是封叶婷对你这个初恋的感情根本不值一提呀？这不关你事。我对你们这点破事没有任何责任，我关心的是封叶婷这个暗影的家伙彻底消失，否则我不介意亲自动手再杀他。你再等一等，你会让他听我的。
哪怕用一些非常手段。你最好说到做到，我有能力带你回来，自然有能力让你永远回不来。我知道了。你妈呀，我好像听到了什么惊天大秘密，原来白雨欣回来是风之瑶带回来的，而且是为了对付枫叶族。我去，居然敢暗算老娘！你不是这个傻子呀？看来他们还没识破我，那我只好装傻试试，看能不能骗过他们。你们是谁呀？弄疼微微了，你们要干嘛呀？放开我！你们要干嘛呀？放开我！老实点，别动。微微想外婆了，微微想回家。别慌了，别慌了，生怕别人不知道你在这儿是吧？快说，来这儿到底要干什么？抓蝴蝶，草丛里有蝴蝶。行了。你们把他放走了，看样子算是蒙混过去了。等一下，看见我们在一起，不能就这么放他走。你别教我做事，这就是一个傻子，有什么可顾虑的？也许他根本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傻。被他识破了！来人呐，救命啊！你住嘴！他至少看见我们的脸了。如果这件事情让枫叶亭知道的话，我们就完蛋了。想怎么办？今天是他自己一个人要出来抓蝴蝶的。下雨路滑，一个傻子从楼下摔下去死了，好像也没有什么可意外的。你想把他弄死，这可是老爷子的地盘。这件事就交给我吧，我保证不会连累你。这你们居然想弄死我，这下玩脱了。你然后让你把我推下去啊，到底怎么你了？不要那么多吗？我就这样告诉你，这也别想夺我生命，抢走枫叶亭，应该不是你死，就是我亡。去死吧，顾微微！还好你及时出现。这顾微微真的是傻子吗？我看他刚才的样子，可一点都不像傻子。本来傻不傻，现在人已经清淡，就算摔不死。也会因为流血过多而走了啊。顾微微，既然你已经死，就把欠我的还给我，就从这个手串开始吧。微微要走，微微要回家。好的，少奶奶，您这边去。徐婆婆，你没有和顾微微一起回去吗？顾微微走了。刚才司机打电话来说他在送顾微微回去的路上，可是徐婆婆也在这儿。你确定刚才司机说的是顾微微？我刚才打他的电话一直在关机。喂。大少爷不好了，大少奶奶，半路下车方便，再找就找不到了。召集所有留守，都给我出去找。好。冯月婷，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今儿为了一个傻子兴师动众，今天你要敢去，我打下你的头盔！你个混蛋东西！叶婷，徐婆婆，微微还是没有找到，我派出去的人和警方已经在找了，但都怪我。不应该疏远他，不应该跟他离婚。哎，叶婷，来人，快给他扶出去！微微，你到底是怎么了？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了？喂，外婆，我是微微，我出了点意外，手机也弄丢了，所以现在才联系上你。放心吧，我现在很安全，外婆。哦，等我这边安顿好了，我就接你。不过外婆，你千万要记得啊，不要让任何人知道我现在还活着。嗯，谢谢你送我的手机。不客气，金哥，没想到再次见面，你竟然变成这样了。我也没想到，还能让你再救我第二次。你到底是什么人？不管我是谁，我都是巨鳄，不是吗？
其实我的意思是……好了，闲聊就此结束吧。你能送我回家吗？这帮人居然敢对我动手，是时候给他们点教训了。薇薇，按照你说的，你的行李箱从封家已经拿回公寓了，可是那个玩具熊和玩具熊里的东西没能拿回来。为什么？那玩具熊里有收购故事的计划书和非常重要的资料，是打压故事非常重要的证据，怎么能不拿回来呢？你失踪这几天，封雨婷也是没白天黑夜的在找你。嗯，那个玩具熊他就不离身，就和他的精神寄托一样，谁都不能碰。他没白天没黑夜的找我，还把玩具熊当精神寄托，怎么可能啊？是真的，我昨天听说他把自己关在房间里的喝闷酒，结果喝得不省人事了，还伤了胳膊。他伤了胳膊？伤了胳膊？外婆，我想到回封家拿回玩具熊的办法吗？封先生，你应该吃药了。这张卡里有20万，密码是12345，你拿着这些钱出国旅游也好，回老家也行。总之，绝对不要出现在护城，明白吗？好，我现在就动身。没想到吧，这么快我就回来了。不过这次我可不是那个傻子顾微微了。你应该吃药了。方先生，您吃了药早点吃。把药放下。这双眼睛好像在哪儿见过，小傻子。等等，把口罩摘下来。嗯，方先生，我最近有点感冒，摘下口罩怕传染给您。让你摘就摘，哪那么多废话。方先生，您这是？不是吧？是他。没什么，没什么，我就是想问问你，我给你推荐的那个护工到了没？就这么一个事儿，你要打电话，闲不闲？主要是这个护工的眼睛长得很像顾微微，我担心你睹物思人，再喝醉酒把腿给伤。我怎么可能认错他？所以我刚刚是因为他的眼睛长得像小傻产生错觉。好好好，你慧眼识老婆行了吗？你要是看不习惯，我再给你换一个。行了，没什么事，我挂了。原来他真的有在认真找我，可惜现在一切都太晚了。玩具熊也不在这儿，你再去枫叶亭客房找我。很好，看来这安眠药效果不错。谁呀？我是业余申请来的护工。哦，护工啊，我是封先生的女朋友，我在的时候你就不要来打扰我们了。好的。他怎么在这睡着了？哎，你等等，帮忙把他一起扶回卧室。过来啊。肯定是为了那个傻子日夜操了，才睡得这么沉。白小姐，喝口水吧。我有点困了，你先出去吧。好的。哎，叶护工，照顾我们家少爷这段时间，你得多费费心。
我怕再这样下去，他那个身体迟早要垮了。对了，你们家少爷不是都有那个白小姐了，为什么还天天找那傻子前妻啊？哎，叶护工，你可不能乱说。就算我们大少爷没离婚，他们俩呀也不太可能。白小姐不都住到他们家了吗？他们俩呀，其实根本没住在一起。没住在一起啊？嗯，也不知道白小姐赖在这儿有什么意思。哎，那到底你为什么要对我发火？是你自己说会跟那个傻子离婚的，我一直在等你啊。现在胳膊受伤了，知不知道？我脱你衣服只是为了给你洗澡，我能有什么坏心思啊？其实他们俩最近呀，一直在吵架。今天晚上我都主动躺在你身边了，可是你呢，一下就把我甩开，你当我是傻子才对吧？够了，再说。我就不明白了，他一个傻子，有什么好值得你惦记的？傻子失踪能有什么好下场？是不是就是被人骗走了，再也不会回来了？咦，文森特，你打我，竟然为了那个女人打我！打得好，算你还有个人样，被我出了口恶气。看什么看？还不是伺候你们家大少爷！真是疯了！叶无垢，你帮我收拾一下，我去看看白小姐。啊，好。你跟过来干嘛？没工作可做了？还是说你已经找到你想要的东西？不想在这待着。难道我假扮护工的事已经被封叶婷看穿了？您多虑了，封先生。您的伤只要避免二次伤害，好好静养，一周左右就会好。你的意思是，我们还要相处整整一周的时间？我希望我们能够好好相处。算了，反正还有几天时间去找，明天还是先去见见娜塔尼尔。Hello， 娜塔尼尔。哈喽，君啊，很高兴再次见到一个全新模样的你。哦，对了，事情调查怎么样了？哦，那早在封叶婷出车祸的时候，封志阳就已经和白雨欣联系上开始布局了。那白雨欣当时说的那个特别手段是什么意思？那恐怕是封志阳在国外的一个研究团队研究出的一种控制人意识的神经毒素。神经毒素？该毒素可以通过吸入、注射等方式被人吸收，初次尝试者会产生麻木、晕厥等现象，第二次接触就会是爆发期，会让人暴躁易怒，开始引爆的现象。真是不当人走的好手段。不，不，有人在偷拍，看来我们被发现了。那个男人的身份查到了吗？查到了，少爷。他叫做纳塔尼尔，他是一个欧洲家族的少主。看样子他们应该是第一次见面。他潜伏在我们身边到底想做什么？温先生，您最近失眠，就少喝点咖啡。谢谢叶护工的关心，看不出你还挺敬业的。方亚婷，你的女人现在在我们的手里。微微，你把微微怎么样了？什么鬼？叶婷，我是雨欣，救救我！叶婷，救救我！不，时间地点要多少钱？他这什么反应？差距也太大了吧！冯先生真是个爽快。现在你的女人在我手里，你要的5,000,000花我。废话，时间地点，时间和地方一会儿我发给你，记录或者报警，否则你的女人会死得很惨。您这么看着我干什么？方大总裁，你可都来了，材料吗？把钱给他们。啊，前辈，我这么有诚意，是不是应该一手交钱，一手放人了？如果我说钱我也要，人我也要，你现在跟我出尔反尔。拿到钱之后会跟你们兄弟，你是不是也打算把他们的命也留着？想他们哪是过场不离间？幸亏那老现在就打死你的嘴！去，慢慢找。封叶婷的人还有娜塔尼尔应该都在路上了，得想办法拖延一下。
哎，等等等等等等，你们的目标是凤老板，那是不是我可清楚？你们老板都没命了，还想活着离开？闭嘴！不想死的话就别过来。干什么？疯了？那你问门，我去答应了，你先出去。你可千万别问门，工资还没结，你不想死的去。给你们十分钟的时间，不出去，我就有活抓你。走他妈什么走？聪明也行，我就不信你这种有钱人会跟我们一起偷个一件。你说的没错，不过这个炸弹是由我的心脏活动填塞的。你尽管开枪打死，到时候整个公寓都会被你允许。别停！放枪！你走！谁？没谁？你别叫！小心，这些医生都快走。可是你别可是了，叶医生快到了，你先去找他，让他来救我。快去！你没事吧？我没事，但枫叶亭和人质还在里面。我手机吧，有多少人？拿什么武器？三个绑匪已经逃走了，但是枫叶亭现在很危险。绑匪临走之前放了一个毒气弹，快点，这边。叶萍，叶医生，方先生他怎么样了？现在还不清楚，得赶紧马上送去医院。这个白雨仙果然不简单，真的。我怀疑这场绑架可能是他自导自演。应该不是普通的绑，既然绑架了，很可能就是罪。我会好好查。那这事就交给你吧。叶父，叶婷的情况现在非常不乐观，你能告诉我你们在工厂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绑匪临走的时候扔了毒气罐，冯先生为了救我，没有采取保护措施，吸入了大量毒气。这不应该呀。叶婷的情况可比白雨欣要糟糕很多呀。或许叶医生应该去问问白小姐，毕竟我离开之后那间屋子只有他和风先生。这不行吧，毕竟白雨欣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够醒来。放心吧，我相信白小姐很快就会醒过来。这个白雨欣到底对风月婷做了什么？喂，风月婷不见了。什么？查到枫叶亭的位置了吗？查到了，手机信号正在301省道上高速移动，推测他们要去港口。好，知道了。老白，消息可靠吗？放心，绝对可靠。什么鬼？这么荒谬的借口也能骗到枫叶亭？只要能找到太太，多少钱都可以。谁？叶婷，你怎么在这儿？本来好心的，然后被人害死，我过来能看人死。什么叫我被人害死？我是过来找人的。刚才根本就不在这儿，你是被人骗过来的。你们是谁？我是被人请来的，所以赶紧走了。老板，不说就一哪闹这白女啊，别不给你加钱啊！我这次过来是为了告诉你一个坏消息。怎么了？你上次跟我说那个绑匪头子已经死了，我们在河边发现了他的尸体，法医鉴定说他是溺水身亡。我就知道事情不会那么顺利。别担心，我们已经很接近事件的核心了，你要稳住，贸然行动会打草惊蛇的。我明白，枫叶亭被救起来，白雨欣和冯瑶肯定不会生存，他们很快会露出破绽。我操，连老三的电话也不接了，是吗？老三让你给枫叶亭下毒，结果呢？东西落在了警察的手里，那全都是蠢货。对不起，我也不想啊。当时枫叶亭身上绑了炸弹，所有人都不敢轻举妄动。对了，枫叶亭的身上怎么可能有炸弹？我们控制不了他，先让他死。我怎么知道？方老板只要把枫叶亭引过来，这女的。我也不知道啊，风之遥啊，竟然背上我！走，
不好，我已经状态不好，我们俩可打不过他们。你不是嫌弃顾微微是个傻子，不想要他了？怎么现在为了救他，连自己的命都不要了？这不是自相矛盾吗？我也是发现，他离开我之后，原来我这么爱他。魏婷，魏婷，魏婷，你醒醒！你不是一直在找我吗？我就在你面前，我假扮成叶萍在你身边这么久，你都没有认出来我，你才是大傻子！王月婷，魏婷，起来，起，你只要起来，你说什么我都答应。那你愿意回到我身边吗？你没事儿。我早就知道你是薇薇了。好你个风月亭，居然敢吓我！薇薇，你不打算向我解释点什么？解释什么？我有什么好解释？你骗我！你根本就不是傻子。那又怎么样？你还不是植物人呢？只准你装病，不准我装傻吗？好了好了，别生气了。我只想知道，你为什么要装傻？还不是因为顾家那点破事。区区一个顾家算什么？你想做什么，我都可以帮你。不行，那是顾家欠我的，我必须自己拿回来。好了，还有什么想问的，一次性问完吧。你失踪这些天都去哪儿了？又干嘛去了？你干嘛又用叶萍这个身份回到我身边？这就说来话长了。如果我说，风致瑶、白雨欣还有顾悠悠，他们为了灭口，把我推下楼了。结果我大难不死跑回来了，你会相信吗？风致瑶害了我，不是一天两天，我只是没想到白雨欣为什么会跟他搞在一起。你知道他们为什么要害我吗？因为我发现风致瑶和白雨欣要跟你下毒手。原来是这样，我说白雨欣回来这么蹊跷，所以我派人暗中调查他，他们肯定发现了什么，所以白雨欣才自导自演绑架我这一出，给我下了毒。我猜正是因为白雨欣计划失败了，所以风之瑶才找人骗你。毕竟白雨欣只是想控制你，但风之瑶他是真的想要你死。风之瑶绝对不会放过。太贤体内毒素没有清除，需要立刻进行治疗。如果我当下之急失去这风之瑶他们。叶婷，你已经经不起任何折腾。是啊，抓人的事就交给我和纳塔尼尔吧。是，虽然我们没有抓到那几个人，但是已经掌握了一定的证据，现在就可以去抓风之瑶。根本不了解他，风之瑶这个人太狡猾了，微微一个人去太危险了。我知道抓风之瑶很危险，但是你要相信我，好吗？好吧，那李云要注意安全，在医院等病回来。关在这里干嘛？我要回家。你不是死了吗？哎呦，孙大总裁好寂寞呀，我还以为你就是一个单纯的恋爱脑呢。不是的，薇薇，当时你在装傻，我真以为我心里变态了。白月星又恰巧回来，但你相信我，我们真的什么也没发生。那谁知道？你放心，我以后只对你一个人好。嗯，那既然我已经现在回来了，你是不是能把我的玩具熊还给我了？你假扮叶萍回来就是为了这个，跟我没有一点关系吧？要不然呢？总有一天我会让你爱上我。魏婷，魏婷，怕了吗？我怕你个傻子干嘛？你又没有证据。证据就在你自己手上，一个手链而已，这算什么证？风老爷子可以证明，那个手串是他送给我的，世间之宝。这分明是我捡到的，怎么能说是你的？根据我失踪那天的监控显示，我一直戴着这个手串，直到失踪。
而你又是失踪之后来的，是怎么捡到手串的？这不可能！我那天明明看见你没有戴手串，这是我在楼上捡。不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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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说错了，我重新说。你已经说漏嘴了，我的好妹妹，你要完蛋了。你说，咱们两个到底谁是傻子？你这个贱人，你一直装傻就是想陷害我。老实讲，你放开我！哎呀，下面啊，就轮到我亲爱的爸爸和妈妈。微微，你个贱人，说你为什么要害悠悠？明明是你们一而再再而三的加害于我，怎么还好意思装成一副受害者似的？你们害死了我的妈妈，我凭什么不能报仇？啊，可是悠悠她是无辜的呀。想知道自己的女儿为什么被抓吗？不如去问问自己的老公，是不是收了别人的钱让自己的女儿去当了十四鬼？不可能，骗人。我有必要骗你吗？顾同样，你心里应该比我清楚。啊，来咖啡，谢谢。我不在的这个时间，辛苦你了。我早就应该猜到你就是顾微微的，这样你就不用嫁给顾念婷了。哎，又来了，不聊正事是吧？那你可以走了。别别别，我错了，我们现在就开始。顾氏的股份已经被我们做空了，市面上的一些散股也被我们低价收购了。现在你就是顾氏股份最大的持有。顾洪亮的资产已经都被冻结了。现在就是负债累累，接下来就该让他身败名裂。我现在就通知，明天召开股东大会，是时候让他们见一见顾氏的新任主任。妈的，还得出去躲躲。哎，小王，赶紧给我订一张去伦敦的机票，伦敦的。这样，抛弃妻女的王八蛋，我要杀了你！啊！疯了吧？你另外一个。林亮，你这个混蛋！啊！啊！喂，什么？公司开董事会？说吧，什么事儿急着找我？顾微微，谁让你坐那儿的？你来干什么？马上给我出去！现在我正式向在座的各位介绍一下，这位是顾氏集团最大的股东顾微微女士。接下来由我担任顾氏集团董事长兼 CEO 的职务。顾微微，好啊，原来你一直在算计我是吧？你想替你妈报仇啊？你是不是想弄死我啊？对。我是想替我妈妈报仇，但是我并不想弄死你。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要你活着，眼睁睁的看着你失去掉所有的一切。从今天开始啊，顾氏集团就跟你没有半毛钱关系了，你就自己发烂发臭。啊！啊！微微。你终于回来了，感觉怎么样？没事了，我现在就可以跟你回家了。宋雨婷她真没事了？她的确没事，该做的检查都已经做了，只是有一些皮外伤。但是我想让叶婷再留院观察一下。她只是要走，是真没事。我现在只想跟你待在一起。那好吧，我公寓就在医院附近，去我那儿吧。外婆，微微，你可回来了。风叶婷，你来干什么？外婆，叶婷为了救我受了伤，这儿离医院近，我就把她带回家休养休养。外婆，谁是你外婆呀？自己有家不回，天天黏着我们微微干嘛呀？你今天晚上就在我房间睡吧，我去和外婆睡。嗯，我想你。
风大少爷怎么突然变得患得患失了？以前不是把我自己留在别墅里，好几天都不回家吗？对不起，以前都是我的错，以后绝对不会。你呢？你有没有想过我？哎，我哪有空想你啊？我从回来这些天呀，就没歇过。总有一天，我会让你亲口说你想。那就要看你的表现了。要是你哪天让我不高兴了，我就彻底消失。我是不会给你这个机会。顾微微，你装傻子，害得我以为自己心理变态，你还玩失踪，害我提心吊胆，这些你都得补偿我。来了，微微，你在干什么呢？怎么还不过来呀？外婆，你怎么还没睡呀？你这丫头，跟我过来。你不是答应我跟方雪婷离婚了吗？怎么还跟他不清不楚的呀？这里面有误会，好多事儿啊，我们都已经解释清楚了。有些事儿不是咱们表面上看到的那样。微微，你太天真了，男人的话不能相信，尤其是封家的男人。你怎么对封家那意见这么大呀？哎，你先别生气了。总之，我就是不同意，你必须跟他离婚。哎哎，行了行了行了，外婆外婆，我答应你，我会跟他保持距离的。你先别生气了，气大了伤身体啊。回去睡觉，嗯，去吧去吧。喂，我当然记得好爷爷啦。风老先生，我们家微微差点在你们家没了性命，咱们离婚的事儿赶紧解决吧，别再相互纠缠了。徐老太，今天我以茶代酒，为我那不孝孙封之尧向你和微微赔罪了。他已经被警察带走了，我不会让任何人去报审的，让他在监狱忏悔终身吧。我今天带微微来，就是想当面和您说清楚，微微是不可能嫁入你们封家的，他们两个离婚的事儿赶紧解决。我知道你心里有顾虑，不妨说出来，我们好好的聊一聊。没什么好聊的，我不想让微微嫁入豪门，我只想让她找一个真心疼她的男人。徐婆婆，我是真心爱微微的，也是真的想跟她过一辈子。真心？你们家老爷子祝寿的时候，你母亲出现了吗？你父母早就离婚了吧？还有你，你年轻的时候就没伤害过女人？和你们这样的家庭生活，能安稳一辈子吗？我只给你一个选择，要么跟封叶婷离婚，要么从此没有你这个外婆。外婆，你别这样。微微，当你看到这封信时，外婆已经在回乡下的路上。外婆知道昨天有些反应过激了，不应该让你为难。这段时间最开心的事儿就是你给你妈妈报仇了，所以外婆已经没有遗憾了。微微啊，你有幸福的权利，无论你在哪，你都是外婆的乖孙女。外婆她回乡下了。哎呀，金梅姐，你试着打电话看能联系上她。对不起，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请稍后再拨。这样，我让人去乡下。什么？你怎么了？叶婷，叶
怎么回事？你不是说他的身体都恢复正常了吗？从各项指标的检查来看，的确没有什么问题，所以我怀疑他这次中的是一个新型的病毒，我需要毒气的样本。我去找大胆女儿，把之前的样本和资料都拿过来。看到了。微微女神，我的顾总啊，你怎么还不来公司啊？所有人都已经到场了。傅雨婷这边出事了，公司那边你自己主持吧。嗯，叶医生，你快去吧。我知道这次发布会对你非常的重要，叶婷这边有我看着，不会出什么事儿。可是她没什么可是的，我相信如果叶婷醒着的话，她一定也会支持你这么做的。你快去吧。今天是顾氏集团迎来崭新开始的重要日子，在这里，我作为董事长兼 CEO 向大家阐述一下我们集团未来的发展和规划。顾微微，你现在财富和爱情都有了，很风光是不是？但你不知道的是，翁叶婷身上的毒已经开始发作了，我们马上就要生离死别了，要不你陪他一起去死吧。没听说。喂，顾微微，你想救翁叶婷了？我也是。让我猜猜，翁叶婷的身体是不是查不出任何问题，但经常晕倒啊？你想干什么？让我大发慈悲地告诉你吧，翁叶婷中了一个毒，一个只有我还能救她的毒。说吧，你想要什么？我想要干什么？我想要得到翁叶婷的爱，你能给吗？抱歉，我不能。算你有骨气。我给你一个地址。你真的愿意救翁叶婷？你过来拿解药，记住，是你一个人，你都别怪我不客气。我怎么没发现？啊，这东西更好。我果然还是来了。走，你还得及时给他下药。是又怎样？我就算是死，你要拉一座垫背。你能不能杀了我？信，我信，我信。如果我是你，我就马上杀死你。我就说，你的身体都受不了这里。是，走。好啊，好得很。我要毁了你，给我下地狱去吧！去。当然是你之前中我的毒药，你第一次中毒的潜伏期很长，应该是第二次，可以爆发了。疯了！你我所有毒气没有做的话，你马上就会发狂，你一死你就死，死不死？告诉我证据！老死！啊！叶婷。叶婷，住手！你这样会吓死文心的。住手！放我出去！叶婷，你清醒点！你还记得我是谁吗？我是顾微微啊。对，我是微微。我的微微。我说过你会保护我一辈子。微微，我在，我在。没事吧？没事。没事就好，没事就好。突然想，我还欠你一样东西。
再给我，对。